咱这红电焊机呀，那可不是花架子。你看看这炉子焊粉，焊的平平整整、结结实实的。罗老板这几天跟焊炉子较上劲了，正好给大伙露一手，展示展示咱的电焊机。用一整根焊条，一下刺到底儿。罗老板准备叫这个炉子焊粉了，叫焊住的。大铁都有火，你听听这声音，噼里啪啦的。火花点的跟过年放烟花一样热闹，好不好用？恁一听一看都明白了。再瞅瞅那4毫米厚的钢板，好家伙，烧的红彤彤的，这就是咱电焊机好用的铁证。三下五去了，这一根焊条啊，一下可刺到底了。敲敲焊渣，看看焊的咋样？你瞅瞅这焊粉，焊的平平整整的，结结实实的。要是能正琢磨着买电焊机的或者换电焊机的，请找罗老板来。